九八新闻台 FM 九八点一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最近美元走强，美元指数开始出现往上走升的态势，已经突破了到92.4点，就美股周一再创了波段的高点，所以最近台币也开始回贬，台币今天的成交金额很大，17.8亿美金，这个比平常成交的情况大概扩增有一倍的量，今天收在28.39，今天贬比较多，8.7分，将近一角，所以看起来台币最近回贬的态势还蛮明显的，最主要也是因为美元走强了。那另外主计总处今天公布出来二月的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是 1.37， 这个年增率 1.37、核心 CPI， 我们一般讲核心 CPI 要扣掉蔬果啦能源之后的这个 CPI 的数字，是 1.63，主要原因是因为二月有农历春节了，所以部分产品部分的物资有加价，所以涨幅相对就比较明显，这个 1.73 的 CPI 算低了。另外二月的出口年增是 9.7%， 是连续8个月出口正增长，所以出口的情况还是相当的不错了。累计前二月的出口年增的幅度是 23.2%， 这个两成的增幅是相当好的一个出口情况。不过最近股市相对不反映基本面，这个比较反映在筹码面跟技术面上面。那今天亚洲股市呢大体止稳了。日元最近也是随着美元走势强势走贬，日元也创了9个月新低。那日经指数今天倒是出现了上涨回弹，因为已经连跌3个交易日了，所以今天有这个短线跌升之后的反弹，中长涨幅刚好1%，涨了284点，日经欧指数今天收在29027点，结束了连续3个交易日的走跌了。那韩国股市早盘曾经一度暴跌2%以上，不过随着亚股整体的回稳，最后中场跌幅也收敛了，中场是错跌了0.67%的幅度，是连续4天收黑，创下1月6号以来韩国股市的新低，一反去年韩股强势的态势，这个进入到3月之后这个韩国股市也相对转弱，那指数收在2976点，那此外我们看到香港恒生指数今天有这个回涨了，涨了232点，涨幅是0.8%，指数来到28773点，那自从港府财政司喊出要加税之后就是股票印花税，就等于说证交税要加税之后这个港股就持续下跌从31000点跌到最近28500点，那今天稍微回涨涨了0.8%的幅度，涨了232点，不过陆股还是出现持续的弱势结构上证指数今天继昨天下跌之后呢，今天再大跌了1.8%的幅度，深成今天更是重挫了2.8%这个陆股最近的跌势非常的重如果你看到这个深证成分参考指数在二月中的时候指数的位置是16293点，大概就16300点，今天盘中的低点是13300点附近所以跌掉了3000点就10多个交易日，差不多20个交易日左右跌掉3000点，这跌得很重了这一波段陆股真的是用暴跌的一个持续走低的情况了。那大陆股市为什么这么弱这个当然第一个可能也反映国际股市现在目前的整体情况，另外可能也有它自己内部的一些因素吧。不管怎么讲，从指数的走势看起来是持续破底反弹无力的格局。好，这个在陆股的部分，所以整个股市结构面上面亚股这个进入到二月中以后似乎有全面走弱的迹象。好，不过今天台股倒相对走稳了，然后开盘是跌105点这个开低出来，那盘中最低的时候是下跌163点，指数加权指最低到过15657点，那今天收盘是收涨了32点，等于说是收复了160多点的一个跌点，然后再倒涨了32点，盘中高低差差不多200点左右，今天收在15853点，成交总量3221亿，不过贵买仍然是疲弱，贵买今天跌了1.27大点，跌幅有0.7%，指数收在190.2点，成交总量是
550亿附近。那外资今天是连续第四个交易日卖超，不过卖超的金额这四个交易来逐渐有在缩小的情况，今天卖超金额缩减到31亿，自营商卖超的金额也缩减到2亿，投信仍然是站在买方，今天买了12亿，所以三大法人合计是20.7亿的卖超，可是外资在期货市场有加空的情况在昨天空单减码之后呢，今天的空单在大台的部分加码了3731口，今天加的还蛮多的净空单的流仓部位大台到23925口，接近24000口所以今天期货单日的这个空方的部位有超过100亿了所以今天主要外资的这个卖压在期货那台指期今天是开低9点开低并不多，那收涨也不多3点这比加权指收涨32点来的少所以可见这个外资的卖压是有影响今天期货收在15822点，期现货之间的逆价差是31点成交口数有17多万口最近成交的情况都非常热络好，那等会我们再跟听众朋友讲一些这个营收的数字最近二月营收这里就是全数要公布出来了到明天所以今天重头戏蛮多公司的等一下再陆续跟各位报告好，那针对台股最近的盘势这个波动蛮剧烈的我们赶快请教大华国际证券投顾的洪世哲分析师黄老师您好莫兄大家好好，黄老师今天台股稍微止稳嘛可是陆股继续的破底哇，那陆股这一波真的是很弱势没错台股呢最近呢还是一个震荡的一个盘势今天的大盘呢出现了一个开低走高的一个现象因为昨天呢受到美国科技股的一个下跌的一个影响早盘呢指数一度的下跌了160点尾盘呢在部分的一个权值股拉抬之下呢指数呢中场小涨作收最近的一个指数呢一个震荡当然是以震荡盘居多了下跌之后呢就会上涨那上涨呢遇到压力呢就出现下跌就像今天呢遇到了开低之后呢上个礼拜五的一个下影线的一个低点附近呢就出现了止跌反弹但后续呢反弹的一个续航力呢还是要观察呢是不是能够站上呢五日线和2月26号的一个大量的一个区间今天呢当然至少我们有看到呢台股在下跌的过程当中开始呢有资金呢在撑指数今天撑住指数的一个关键呢就是呢金融股呢出来撑盘了外资呢在电子股大卖了那护盘的一个资金呢就选择往金融或者是传产来撑住指数等到呢外资呢在电子股呢卖得差不多了之后呢再回头来拉抬呢这个电子股全指股呢才能达到呢事半功倍的一个效果所以呢大盘呢能不能结束修正呢当然就要观察呢电子股呢何时能够转强而电子股的一个焦点呢当然就是呢在台积电的一个身上所以呢在昨天开始呢我们就针对呢这个台积电来做分析请大家留意呢台积电未来的一个止跌的讯号半导体呢我们这次呢也只针对了台积电来做分析因为呢美国呢已经有条件的放宽中芯的一个成熟制程对过去呢台股呢电子股当中呢以成熟制程为主的公司呢例如联电呢在未来呢又可能会被中芯来做挑战所以呢这次半导体的拉回我们主要还是针对台积电而台积电昨天有提到过去呢起涨以来呢每一次的高点的拉回大部分的回档的幅度呢大概是在8%到14%那台积电目前呢拉回的幅度呢大概是在12%要是呢有跌到14%呢股价刚好会落在季线的附近所以呢在季线这里呢我们就先留意台积电未来的一个量价筹码的变化那好公司呢就是要在拉回的时候做研究我们先观察呢台积电在季线能不能有量缩止稳的一个现象等确认了止稳之后呢下一次出量上涨呢如果呢像站上了短均线例如五日线呢就是一次试单的一个机会就像呢上个礼拜电子股呢刚开始拉回的时候呢我们也建议大家呢可以留意第一季确定会成长的电脑的零组件的公司因为呢这次比特币呢不止带动了显卡的一个成长连带的主机板或者是呢
电源供应器呢也跟着大幅的成长，反映在相关的公司呢业绩呢都表现得非常亮眼。像这两天呢表现亮眼的技嘉，二月的营收呢公布之后呢，股价连两天的上涨。在台股呢电子股修正之余呢，技嘉呢上个礼拜也跟着拉回，今天股价呢却又回到了前高的附近哦。所以呢上个礼拜呢能够懂得呢股价拉回的时候布局的呢，今天呢就能够看到有不错的一个成绩哦。那同族群的像华硕啦、维新到精英呢，我们看整体股价呢都相对的其他电子股还强势哦。所以短线上面呢电子股比较有族群性的呢还是在这个区块啊，因为比特币呢还是呢维持着非常强势的一个表现哦。好，那刚才黄老师有讲说这个金融股今天撑盘哦，的确哈，你可以看到像其实最近啊，富邦金股价表现的相当强势了哈。今天富邦金股价大涨3%哦，涨了1.6块哈，收53.7，好，盘中还曾经见到过54块的波段新高。本波段呢哈，从二月哦，富邦金大概从48块左右起涨哦，已经攻到了54块了哈。所以这个护盘的重责大任哈，似乎就落在金控股身上哈。国泰金今天也涨。3.3%哦，涨了1.4%哦，股价来到44.3块。此外我们看到像是兆丰金哈，今天有2%多的涨幅，中信金今天也有2%多的涨幅。哦，所以金控股今天整体表现的算是很抢眼了哈。那这个是今天大盘上面一个主轴了哈。那另外塑化股也表现的不错，好，这个一线塑化股像台塑四宝哈、台塑啊、南亚啊，今天都是收涨的哈。另外台塑化相对弱一点哈，不过跌幅也不大，好，不到1%的一个跌幅。好，所以传产股哈，现在变成是盘面的主角了哈，这个非电的族群哈。那另外营收的部分，我们看到在创高的还是以这个科技股为主哈。那今年友达群创的二月营收也公布出来，是同写了近4年来的同期新高哈。那日月光投控二月营收有366.2亿哦，年增30%哦，改写了同期新高。广达跟人保二月的营收年增也超过60%哦，哇，这个笔电的出货情况非常的畅旺哈。这个广达跟人保啊，二月笔电出货、啊、分别是600万跟330万台啊，哦，这个是旺季水准哦。这个推升单月营收达到801亿跟706亿哈，等于说是淡季出现旺季的营收水准，哦，就创下了历年同期啊二月最好的一个营收情况，哦，所以看起来这个科技板块的营收数字都不差嘛，哦，可是相对股价弱势，是不是我们修正下去可以逢低找一些好的买点呢？哦，当然是啊，那当因为这一波呢涨之前涨幅最多的呢还是在于电子股的身上哦。那由于呢最近的一个筹码比较凌乱一点呢，适时的出现了这个修正呢，也是呢对于未来上涨呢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哦。所以呢，从这个刚才所提到的一个这个金融股还有这个电子股呢，出现了一个跷跷板的一个现象啊。当然，从金融股呢，我们也可以去留意的就是呢，最近的一个传统产业股上面呢，像原物料的一个类股呢，我们在上个礼拜呢也有提到。疫苗一旦呢在施打之后呢，世界会恢复呢经济的一个活动开始来建设，会带动了整个原物料的一个报价。其中呢，除了这个油价呢还是持续的上涨的趋势之外呢，这一次呢美国德州呢受到了暴风雪的一个袭击，所以呢石化产能呢目前还是停摆的，相关的一个塑化的上游报价呢会开始一个上涨，有助于呢这个产品的一个扩大利差而受惠。相关的一个这个股票呢在近期呢也开始呢在做反应上涨，只是呢传产股大家可以要注意的就是呢，如果是等到创新高爆大量你才去追价的话，很容易呢追到短线的一个高点，所以呢最好在股价还没有创新高以前呢就先布局哦。除了已经呢大涨了像台达化、华夏之外呢，大家呢也可以特别去留意就跟EG相关的这个东联哦。那 EG 呢在这一次呢塑化上游涨价的一个产品当中呢，是涨价幅度呢比较高的一个塑化原料，因为呢这一次呢德州在三月中旬呢才会恢复呢工业的一个用电呢，而且呢德州的 EG 的产能是占了全美的91%，在其他呢相关塑化股呢都轮流创新高之后呢，东联的股价呢还是呈现了横盘整理哦，
所以呢可以留意呢未来冬联转强的一个讯号。那另外呢还有殖利率的概念股呢也是呢上半年的一个重点了，所以呢台股目前来看呢殖利率超过 7% 呢才会反应哦。很多呢公告殖利率在 5% 到 6% 左右的公司呢，市场呢对于这个股价呢是没有反应很多。那殖利率要高当然就是呢股价没有大涨过。这个部分呢大家可以特别去留意的，像营建股。去年呢台湾房市呢还不错，很多的营建公司呢都有高获利。而过去呢营建股的配息呢也非常大方。所以呢想要操作殖利率的题材的听众朋友呢，营建股是可以选择的一个地方哦。当然也可以呢跟我们一起来布局。最近呢我们的布局的这个高殖利率的概念股呢，除了这家公司提到了今年会高配息之外呢，本业还是持续的成长，股价还没有大涨，殖利率呢预计呢也有 8% 以上了，当然也有大户进场来做布局。像之前呢我们提早布局的像3014的联阳一样呢，后来出现了大涨创新高。好，那我们看一下外资啊，今天买卖超的情况哈。外资今天的话买很多金控股哦，买新光金、中信金、开发金，然后另外买第四名哦是中钢哦，31000张哦，国泰金、兆丰金、元大金哦，友达、第一金、华航哦，外资今天几乎就清一色是买传产股了哈、哦。那卖超的清一色又是半导体股票，联电、台积电哦，卖超第一名、第二名，联电卖了21000张，台积电卖了19000张，好、哦，另外卖 PCB 的星星哦13000张，哦，国桥、华邦电。哦、还有金象电、华夏、旺宏、台聚、哦、这些是外资在上市卖超的情况。那在上柜的部分、哦、外资今天买超的是富旺、宏杰科、茂迪、万润、奇邦、中光电、南仁湖、正德、富桥跟君豪、哦、卖超合金、中美金、嘉百玉、稳茂、威刚、世界、吉优、宏远镇、日盛金、大江、哦哦、这个是外资上柜、哦、投信呢上市买超是中钢、荣成、富邦金、兆丰金、鸿海、台塑、阳明、裕明、冠德、国泰金、哦、这个上市的部分。上柜呢 买超合金、光环、宏硕、奇邦、新泉、中美金、景德、稳茂跟茂达、哦、所以可见到今天不管投信跟外资、哦、在上市的买超、哦、很多是金控股跟这个传产股哎。哦、所以这个法人好蛮一致，先把资金先移到这个地方，然后避开像是台积电、联电、旺宏这些股票。可是他们的营收情况也都非常好啊，台积电、旺宏跟联电的营收情况都下下叫啊。那最主要还是在于啊，大部分现在呢还是以筹码面还有技术面为主哦。啊，当然呢，指数方面呢，我们还是呢维持了今年一开始跟大家说的，指数呢在今年的一个重要度呢，不会比个股还要重要。去年是以涨指数为主，今年就是以涨个股啊，这是我们过去跟常常跟大家提醒的。所以呢，在过去呢，去年呢，整个这一整年呢，大部分呢涨幅呢是高达了30%左右，但是呢，有75%的一个股票呢是落后大盘的。所以呢，这70%的这个股票呢，未来呢会是未来投资人的一个机会呢。我们最近呢也看到呢，传产股呢集中是在塑化跟这个观光股身上了、啊。这在去年呢就是几乎是没有涨到的。那在两个礼拜以前呢，我们也用这个高尔夫球投杆的这个复生应用来举例呢，在去年都没有涨到，今年一涨的话马上呢就超过了20%哦。反而呢在去年带领大盘呢创新高的像联电啊或者是日月光哦，和联发科甚至呢是台积电，在最近呢就成为下跌幅度最高的股票。那以最近呢，除了这个塑化股之外呢，还有观光股呢，今天也出现了大涨来反应啊。啊，另外呢，像我们的股王大力光呢也是如此哦。大力光到今年一月份呢，都还在创下近几年的新低啊，一度的跌破了3000块啊。结果呢，这个过完年之后呢，大力光呢不知不觉呢。已经涨回到3500点了。那大盘在近期的拉回，那大力光却缓步的一个上涨。所以呢，如果太看重指数呢，反而会错失呢这些去年涨幅落后的股票，在今年呢展开的一个平反的一个行情啊。刚才呢我们有提到呢，市场还有70%的股票呢是属于呢这样的一个落后大盘的一个个股呢。啊，当然呢，像今天呢这个熊市的一个股价啊。哦，
也是呢突然的一个出现大涨啊。但是呢，在过去呢，熊市呢在去年呢是下跌的一个现象啊。啊，这个月呢已经涨了20%以上了。所以呢，在市场呢还在关注指数或者是美股的时候呢，却忽略了很多呢中小型股已经轮流在指数呢拉回的时候展开了频繁的行情。所以呢，投资人要趁现在呢市场还在研究指数涨跌的时候呢，把重心放在跟指数不相关去年涨幅落后的一个大盘的个股啊。当然可以留意呢殖利率的行情的这些股票啊，因为呢最近开始陆续的公布了配息跟配股的一个政策呢，当然我们刚才所提到的这一档呢，我们锁定的这一档呢，去年本业大成长，今年将采高配息政策，近期呢我们发现大户买进了高达3000张以上的个股，股价极其低哦，预期的殖利率有机会来到 8% 以上，股价还没有大涨，这一档本业呢成长高股息的一个高殖利率的个股呢，今天呢欢迎来电预约哦，我们就带你进场。好，今年有一点颠倒来了，这个咸鱼翻身了，这个去年涨很多的股票今年都不涨，甚至做头向下，但是去年跌很多的股票今年拼命猛涨，所以股市就是这样子，这个风水轮流转了。非常谢谢洪士哲分析师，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九八新闻台 FM98.1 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在去年底这个由汉翔啊，自制啊，也就是国人自制的第二架的永鹰高教机啊，进行了首飞啊，但是首飞是由一架 IDF 给伴飞的嘛，就陪伴它飞行啊，进行了这个滚行啊，不收起落架的基本飞行跟五边降落哈，过程相当顺利了哈，等于说是第二架试飞成功嘛。对，好，我们进来谈一下这个永鹰战机啊，也就是所谓的高教机国造的这个计划哈，到底是不是可以顺利推动了哈？现在目前看起来第二架已经上天了嘛。是的，那后面还有多少架？它商机有多大？好，那汉翔这家公司是股票可以买吗？这个等一下我们可能附带提一下啊。那因为汉翔还有另外一个商机，就是说要做这个F16的亚洲维修中心嘛，什么洛克希德马丁啊，要把整个维修技术交过来啊，什么这个亚洲这么多 F16 全部送来台湾维修，真的有可能吗？好，我们今天要来请教军事专家施孝伟，在我们节目现场，我们今天有直播啊，孝伟你好啊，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孝伟带来模型啊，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现在有直播啊，这个就是永鹰高教机，对不对？对哈，那个它其实是汉翔公司啊，就是在接到就是2016年啊，就是蔡政府执政以后呢，原本当时马前总统基本上就是他们那时候已经大致跟意大利已经谈妥了，有一款意大利的这个步军高教机叫 M36，然后等于说借由两边合作生产的方式在意大利生产6架，然后在台湾的汉翔生产组装60架，然后来接我们的这个步军高教机。但是蔡总统上来之后，基本上来讲，他是希望能够厚植国力啊，然后将这个案子呢，就是做了一个大幅度的修正，就是要汉翔公司重新开发一款那个步训高教机。所以汉翔公司后来在就是蔡总统接任以后呢，他们跟其实主要是由中科院航空研究所然后为主承包商，然后汉翔是这个等于说是制造商，然后将这个飞机呢，其实说真的也算是还蛮快的啦，就从2016年政策改变以后，大概到2019年，我记得6月还9月忘记了，像这些忘记了。然后低价出厂，然后出厂以后呢，那去在今年去年6月吧，然后第一架升空那个进行了首次试飞，然后第二架2016年第一架出厂，没有，2016年政策转弯，2019年我记得应该是9月，然后第一架出厂，然后在隔年的6月第一次升空，然后那等于2020年的6月第一次升空，然后第二架是去年底出厂的，然后在今年进行首次试飞，这样子，大致上的一个情况是这样子，好，这款飞机的特色在哪里？这个永鹰高教机的特色在哪里？永鹰高教机它其实是用我们叫 FCK-1 金国战机的双座机或者说你讲 IDF 的这个双座机，它去修改而来的。那它其实修改的幅度，因为就是说，今天你会发现，如果说今天我没有带那个 M36，如果带 M36 来，你就会发现两架飞机的外形其实差异还蛮大的M36 它比较短，然后也比较胖，然后但它也比较轻。那永鹰机呢，它其实就是沿用
用了原本 FCK1 双座机的空气动力外形，然后呢做了一些修改，比如说因为它FCK1 经过战机，它作为战机的话，对不对？它相对来说它需要一些作战的设备，譬如说像任务的电脑啦，然后甚至于还有像这个火神炮啦，然后也还有包含一些那个雷达啦，那个作战用的航电设备，那这些东西在那个教练机上基本上来说用不到，所以呢基本上就把这些东西通通拿掉了。另外甚至于最大的改变啊，是原本啊 FCK1 经国战机啊，如果说它用的那个发动机其实跟FCK1 经国战机也非常接近，它是用这个 F124那个经国战机用的是 F125， 但其实同一颗发动机，但是后面一个是有后燃器，一个是没有后燃器，战机的有，那个永鹰机没有，所以永鹰机是用 F124 发动机，那推力当然是差了很多啦，大概从8000多磅然后掉到6000磅，那但是呢省油度就差很多了，因为一架战斗机来讲它最耗油的地方就是在它使用后燃气的时候，因为后燃气等于把你燃烧过的这个空气再加上一点新鲜空气，然后用大量的油去烧，但是呢可以让它的飞机的速度啊一下变得那个加速啊变得非常好，爬升的时候用，哎对对对，但是相对来说它的烧油就烧得很快，那一架双座的这个经国战机他们说如果你不用后，像你现在这个永鹰机来说，因为其实当初永鹰机就是我们空军开给意大利的那个规格标里面要求M346 它要能够在没有挂机翼底下挂油箱的情况下，对不对？要能够飞到2.5小时。那现在永鹰机基本上来说，那个汉翔董事长说做得到。那其实我们从他把这一大堆我们讲到包含机炮，然后辅助的这个动力单元，还有包含雷达。然后攻击用的航电后燃气拿掉以后，再加上其实他们把机身有稍微的增胖，另外主翼也稍微的增厚以后呢，这个飞机的这个油量大概我们估算它其实绝对够它就是我们讲到飞2.5小时，两个半小时，当然这个2.5小时不做科目的，就是起落平飞大转弯，我们通常行话叫这个叫 ferry， 也就是那个飞度的这样一个距离，而且绝对做得到。那当然你说那个飞度做得到呢，因为如果说你要做科目的话，科目的话通常就会用到发动机的最大推力。那个时候通常那个推力我们管它叫军用推力，那以军用推力来讲，这个 F124 发动机它两颗用军用推力的话，大概每个小时也要耗掉4000多磅的油，所以就是说如果你是做那个很大的这个强度的训练的话，飞个一个小时多也 OK 了，那对于训练来说一个小时多的航程也足够了。是，好，一个关键问题请教你，当初你刚刚讲到当初马政府的这个高教机的计划是跟意大利合作，对对，好，那蔡政府上台之后就推翻掉了，对对，好，那主要原因在哪里？那你觉得跟意大利合作，当初马政府为什么要跟意大利合作？原因在哪里？好，那推翻掉之后由这个汉翔，你刚刚讲中科院一起做，那这样子是。目的在哪里呢？就是说这两个你比较一下。好，这样讲就是说以这个 M36 来讲，其实当然不可否认 M36 是一个成熟的产品，而且那个 M36 当然世界现在这个高教机的市场相对来说有很多国家，那但是M36 就意大利，它不止意大利自己用，意大利买的反而不多，意大利空军到目前为止大概买了20来架而已吧，买的不多。它是哪一个一个意大利公司叫一个叫 Aero Marchi， 现在叫 Leonardo， 它原本那个意大利的制造公司了，对，但它其实很妙，这个飞机其实原本应该是意大利跟俄罗斯合作的，这个原本是俄罗斯一个公司叫雅克列夫，然后他们开发的一个这个专门就是说为这种就是超音速战机或者说是那种先进战机飞行员开发一款训练用的这个飞机，然后意大利就看上了他的飞机的整个外形，然后等等各种这个性能，然后跟他合作，然后双方在合作的时候也讲好了西方意大利我们就卖西方市场，雅克列夫你就卖原本你的这个俄罗斯或者说那个东欧的，对对对。然后呢意大利后来把这个后来因为双方后来有反正又翻了，但是因为意大利已经丢了钱下去，所以那个俄罗斯就同意意大利他使用他们已经研发好这个气动力外形，但是也就是说两架飞机你看到那个雅克列夫叫雅克那个140还130忘记 OK sorry， 然后意大利这个叫 M36， 两个飞机外形一模一样，然后甚至于中国大陆后来他们现在做了一款那个叫那个练15的一款高教机因为也是跟雅克列夫当他们的这个技术顾问，所以你会发现大陆那个
个红都的那个教练机也长得跟亚克130长得非常的像，然后呢也就跟 M36 非常像。那它的这个特色就是说啊，那个 M36 它由于是俄罗斯的气动力外形，但是它本身啊是完全用西方的这个航电。那而且哈、啊、亚克那个 M36 特色是它本身就非常的轻，所以它的当时哈、啊、来竞标的时候，对不对，完全就符合我们空军开的这个所有的这个规格标。那后来 M36 又去竞争美国空军的这个步军高教机。那 M36 最厉害的地方啊，是在于就是它有一个叫做砍入式的这个训练系统。这个砍入式的训练系统是怎么一回事啊？不知道各位听众朋友或观众朋友们玩过那个宝可梦的经验，你知道吗？对，宝可梦哈，它有一个那个功能叫扩增实境，也就是说你在抓宝的时候，如果你把摄影机打开，然后你的手机上会投出一个宝可梦的影子，然后但是后面呢是你好实际上看到实景啊。那有一次我在抓的时候，我太太看到，哎，为什么我手机有这个？然后他很妙，他看看手机后面，然后说，哎，后面什么都没有啊。我说这个叫 AR 扩增实境哈。那 M36 的这个砍入式的训练系统就把这个 AR 扩增实境的技术运用在他们一个陆空连线的这个技术上面，也就是说，他的飞行员在空中可以带着他们的那个特殊的这个头盔显示器，然后在空中就可以利用这样一个方式去模拟跟敌机进行空战。Okay. 对，那这个部分来讲是后来美国空军啊就看到意大利的这个系统，所以就要求所有来参加美国空军哈、下一代高教机啊竞标的这些厂商都要有这个能力。所以呢，韩国的那个 MM 还有那个 M36，还有呢波音哈、另外有一款叫 T7 哈、那当时他那个 TX 的计划、最后是波音得到这个计划，但是 OK 这个系统就是美国空军要求这个要变成一个标配，大家都要有。那这个东西我觉得美国空军、美国国防部还是肥水不落外人田。那当然了，不过当然 M36 当时也找了一个美国很重要的一个那个厂商，就是那个做飞弹那个雷神公司。雷神，对，但是呢、不管怎么讲，就是说等于说美国空军就看到这个砍入式的这个训练系统在这个未来的这种教练机上这样一个价值。那当然来到我们这边我们这边以后呢，原本当然马政府也是跟意大利已经几乎只剩签约了啦。内部我们知道就是几乎已经走到只剩下正式签约，因为他们跟汉翔连那个备忘录都已经做好了。为什么你说会有一个意大利生产六架，然后在汉翔生产组装60架？因为双方已经把那个合作的意向书都已经签好了。那但是当然细节都谈好了，都已经就可以说是谈好。那但后来因为政府改那个政策改宣更张嘛，那汉翔的话就拿 FCK1 金国战机的双座机来做一个修改。那目前来说是已经完成了2架的这个原型机。其实说真的了，就是说在这么短的时间，孰优孰劣了？你是军事专家，你凭良心讲孰优孰劣了？应该说各有优点，对，各有优点啊，对，因为毕竟是国机国造，而且国机国造来讲，就是说很诚实的说，他在目前没有宝可梦啊，对，的确没有。目前看起来，到底有没有宝可梦，他们没有跟我们讲，然后但是我们看起来可能应该是没有啦，对。然后那至少就是说以这个产业的角度来讲的话，那当然你说原本哈680几亿哈，那当然意大利人一定会赚走不少钱啦。那现在这个飞机变成在国内做的话，国外厂商还是会赚走不少钱。为什么？因为他当时平常说这个飞机这么短时间之间弄出来，他还是有很多关键性的零组件是跟国外买，而且其实他们说号称整架飞机60%多的这个自制率，主要还是在这个我们讲到结构件哈、就是说或者那个精密技术，就是你这种飞控电脑那个飞控电脑啊，还有一些相关的这个上面这个高单价的这个东西呢，还是要跟国外买。发动机是跟美国一起合作，就是原先我们那个 FCK1 金国战机的发动机TAV-04 或叫这个 FV-25， 它呢是跟美国一起合作的，然后是一家美国叫盖瑞特厂，所以大概生产的这个来讲说，我们大概是跟美国那个厂生产的零件在单价上，就是你知道你要比那个就是那个生产这个零件的价值上各50%，但是当然美国人是把最困难的而且相对来说机密等级比较高的放在美国，就是我们讲对，就是我们讲的发动机的热锻就是它那个后面要热锻造那个部分，那个技术美国还基本上是没有放出来的啦。是，但是比较妙的是当初即便是用 M36 发动机也是2颗 FE24 发动机。 OK 对，也还是一样对，还是一样，再怎么样台湾也是拿不到。其实本来哈，这个就算即便 M36 买的话，对不对，汉翔也不会赚不到钱。而且因为后面其实现在有一个比较大的变化，就是日本航空自卫队可能也会选 M36 作为他们下一代的步军机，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如果说真的这个事情真的发生的话，那个 M36 这个生产量就会大幅超越我们的这个永鹰机了啦。好，那可见 M36 真的是很 popular 了。对，因为
新加坡跟以色列这两个大家都知道全世界最喵的客户，对不 对也 都买了 M346。 好，可见 M346 一定有它非常好的优点，对，这是真的啦。 好我们这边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98新闻台 FM98.1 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哦，汉翔很忙啊，但是汉翔也不忙了。为什么汉翔很忙呢？因为汉翔除了要负责这个永鹰机啊，哦，刚刚校委也讲说总共有66架嘛，对，66架、嗯、这也是将近700亿的商机，对不对？680几亿、哦、680亿，将近700亿的商机、嗯、另外他要负责这个F16 的改装、嗯、性能提升的改装，然后改装之后的这个维修，然后呢还有一个大远景啊，这个亚太的 F16 维修中心这个等一下请你评论一下、嗯啊、那为什么说汉翔很忙？因为他这么多事嘛。那说不忙是什么？因为汉翔以前也接了很多航空界的订单，对啊、特别是客机界，其实现在也都没了，也不应该说少很多了。其实我是觉得哈，如果说政府，其实政府当初啊，把那个汉翔从航发中心啊，把它弄出来，就是为了弄要那个亚太营运中心需要一个飞机制造商弄出来，但弄出来以后就你知道，就是那个放牛吃草，你知道吗？对。然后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其实汉翔之前在完成了FCK1 金国战机的这个订单之后，其实很长一段时间可以说过得非常辛苦、啊。他们的这些那些各长这个长那个长，跑遍全世界各厂商啊去找那个做代工的这个生意啊。那当然这些代工生意后来加总起来，也的确让汉翔这个生存了下来。那当然最近我们也知道，因为世界这个那个新冠病毒疫情的关系，的确也造成整个民航界啊相对来说这个生产是大量萎缩。那也刚好也因为就是说汉翔的这个单哦、啊、那个永鹰机的这个订单，让汉翔其实最近啊在生产上面来说啊，后面还有 F16 的这个维修的部分来讲表现的还不错。那所以这个公司呢，我想不过从我听说我听完股票朋友讲，就说啊汉翔股票其实也不会大涨也不会大跌，还对30几块、一直是保持的还蛮平稳的状态，是吧？汉翔去年第三季亏损哦，嗯，它 EPS 是负的-0.01元，然后第二季是-0.25，第一季是-0.06，好，所以去年前三季才-0.3元，可是它前年2019年它是赚了快2块钱了、啊，嗯，对，前年月的时候还没有新冠疫情的关系，可见国防部的订单不补啊，没有后面了，后面因为现在的这个还没有，它不是680亿马上都丢进去，它要开始随着这个交机的进程，然后把前一些一点一点丢进去，是，好，这个汉翔股价现在在30块附近。那最高2016年的时候曾经到40多块，现在就一路慢慢滑下来，就跟这个飞机降落一样，就慢慢滑下来。对，飞机下滑是。好，那你觉得这我们现在用这个永鹰机啊，汉翔所做出来这个永鹰机啊，符不符合空军的这个高教需求呢？我想哈，以高教训练来说的话，应该没什么问题。当然哦，就是说很诚实的说，我觉得它目前来说，可能还要再对它的飞控软体要再更为精进啊。也就是说，因为毕竟啊，当初 FCK1 金国战机的双座机，它有一些问题没有完全的改，而且啊，就是说你因为就是说原本 FCK1 金国战机双座型，他们在气动力外形上就有一些问题在。那这些东西呢，它当然因为改成永鹰机之后，它有一些修正，但这个修正的部分呢、啊，它其实还要再靠我们讲到，就是飞控软体的更加化。譬如说以这个这种战斗机来讲，现在当然传出有两个部分嘛，可能第一个是后座的这个视野不好，然后另外它降落的这个速度比较快，因为它降落速度的确还蛮快，以目前来说大概速度有140多节哈。那跟现在如果说你飞完一个叫初级教练机，一个螺旋桨这个初级教练机，它大概差不多了不起速度这个70-80节来讲，它大概将近快了1倍多。哦，这速度其实对新的飞行员来讲是需要去实现去适应的跟挑战的。那当然像以这个我们讲到这个战机是叫线传飞控，线传飞控的飞机的特色就是它的操控是特别灵敏。那以这个战斗机来讲，以 FCK1 这个飞机来讲，它其实可以用速度105节的速度，大概用那个弓角大概15到20度在空中，它可以这样飘啊，因为我们有时候在基地开放的时候它有做这样表演。那但是降落的速度啊大概是140节，而且那个弓角大概九度多，所以就是说，你搞不好飞行员啊，一触地啊，如果是学官，他搞不好一太紧张啊，飞机就弹到空中，如果他慌手脚，这个就比较有危险性了。所以就变成说，他的这个飞控软体就必须要在比如说落地这个程序啊，他要再更为精进，让这些啊相对来说是
新手哈，嫩手对不对？在操控这个飞机的时候呢，然后在能够有比较大的这个容许度啊，让它飞机不会在降落这个过程中啊那么灵敏或等等之类，这些都还是他们要去啊在这个方面要做继续精进的地方。那另外这个飞机大概我们估算了，它大概差不多重量大概是18000磅左右，那它的这个发动机的推力大概差不多是12000磅，所以就是说它的推重比我们估算，这是我们估算大概差不多是0.65到0.7之间了，当然可能还会更好一点。那随着油量越来越少，它的推重比会越来越大，但是因为它原先的这个推重比大概就0.65左右，从飞机静止开始要滚行起飞的话，所以相对来讲它应该是可以把步训机跟高教机这两个角色都扮演好。但重点就是你大概也就不要再期望它能够做一些什么平战转换这种事情了，因为为什么呢？你做平战转换挂载这些弹药啦什么，相对来说重量都非常重的，因为它发动机已经改了嘛。对，它发动机它的出力只有原来那个 FCK-1 进国战界大概1/3嘛，所以既然推那个力量啊，你这个引擎就变得换的比较小，你当然也不要想说它能够做出以前有那个大引擎的时候能够做的事情，这也是现实。汉翔想要做这个F-16 的亚太维修中心，你觉得这个美梦做得成吗？好，这个东西啊，我很诚实的说，因为其实台湾这个特殊处境的关系啊，所以就是说我们现在空军现在有140架左右的 F-16，那另外未来这个还会有60架左右的 F-16进来，所以哈，在短中期之内哈。其实在整个亚太地区，韩国也是 F-16 生产跟维修商，那而且驻日美军基本上来说，他的 F-16 如果有状况要做翻修的话，大概就到韩国去。那东南亚新加坡也是 F-16 大户，那也就是说而且再加上东南亚的国家会使用 F-16， 如果有需要做大规模翻修的话也会到新加坡去。那台湾来说的话，有可能啊，我们说在短中期来说会接一些就是看不见整架飞机的那些系统件来做那个维修，也就是说不会有任何骑着国外那个涂装的这个 F-16 军机来台湾，不可能啦。对，然后但是你有可能包到一些系统件的这个维修。那后面的部分呢，就是等到未来大家好像比如说韩国的这个 F-16 大概也用到差不多了，新加坡的 F-16 大概也用到差不多，周边的 F-16 大概用到差不多了，然后我们中华民国还有 PF-16， 然后世界上就是西太平洋地区还有一些 F-16 要进行维修的时候，长期有可能可以包到全机翻修的这个工了。那当然这个部分来说短中期都不太可能，但是也不要太灰心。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中华民国空军对不对，自己也用了大概有200架的 F-16， 那其实也已经是一个不小的一个维修市场，也够汉翔他现在去忙了。是好，但汉翔真的要赚大钱我看很难了。的确挺辛苦的，但是基本上来讲这个前景啊是还不错啦。每年给你 EPS 1块钱2块钱也了不起了对不对？你想国防部他会给你什么好利润啊？对，这个的确是。好，那这个要做亚太维修中心，刚刚校委也讲了很含蓄啦，就是说这个美梦大概你也别做了啦因为韩国有韩国的新加坡他干嘛来给你赚这个钱呢？而且啊，以台湾来说就是韩国的或那个东南亚的要飞过来时间都长。最后现在目前两岸空军的战力可以简短的比较一下吗？当然两岸空军的战力的确是大幅的失衡啊。那当然随着我们买了F-16 的这个 Block 70战机跟那个 F-16 性能提升以后，会把这个原先失衡的这个情况拉一些回来，会变得比较平衡一点。那当然其实你说以打仗来讲不太可能靠一个单一一个武器就能够打成功。非常谢谢施校。